供养僧团，加持遇到善知识。作者：福安谷观音阁。这次观音城道日斋僧，感恩各位师兄的积极参与。这个主要供给一些山区的佛学院，学僧比较多。这个世界上最宝贵的就是修道人，发菩提心的人。佛法是为了成就人，无论盖庙也好，造佛像也好，一切都是为了成就人，度化众生。那佛像也好，佛经也好，它要起用，就要靠人。那靠谁呢？最主要的是僧宝。所以我们要跟僧宝结缘。有些居士恭敬佛宝和法宝，但对僧宝就不恭敬，甚至看不起僧宝。这样子很不好。僧团中有凡夫僧，习气很重的，但也有圣僧。我们今天能听到佛法，还不是靠圣贤僧。比如翻译佛经的玄奘大师、法显、义净等，这些都是圣贤僧。那后代中把佛法流传下来，建寺安僧、弘法度众的，还是圣贤僧。想要出离六道，还得皈依僧宝。我师公佛缘老和尚讲过，在100个僧人中，一定有一个是阿罗汉再来。所以大家不能小看，千万不能以不无法的僧人的行为而否定了僧团。那有的说，我怎么都碰不到正知县的圣人呢？这个有两点原因。第一，我们自身福报不够，福报不够，善缘不够，莫有和僧人结缘。你要怎么遇到圣僧呢？佛度不了无缘的人。所以佛弟子要广结善缘，尤其是结佛门的缘分。因为福报不够的因缘，也碰不到圣贤僧。人的善念感召善人，恶念感召恶人。你要是对僧团都不恭敬，看不起，怎么能感召到贤圣僧呢？所以要忏悔以前曾经毁谤过僧团。第二，哪怕遇到了贤圣僧，也会当面错过，或者对面不相识。许多公案都记载，许多高僧到五台山寻找文殊菩萨，真的见过了文殊菩萨，却对面也不认识，直到后来才认识。悟达国师以前曾经照顾一个生病的胡僧，他也不知道这个胡僧竟然是诺迦诺尊者。玄奘大师曾经照顾一个病僧，这个病僧传给他心经，他去取经路上都靠这部心经度过了重重危难，这个病僧竟然是观音菩萨的化身。诸佛菩萨游戏人间，度化众生，都现重重相貌。众生执著外相，觉得修行人一定是仪表堂堂的，那菩萨为了破除这个偏见，就是现一个破戒的僧人形象来度化人。好比五台山、普陀山，都有菩萨示现来度化人的。也是告诉人们，僧人无论现什么相，都不可以轻慢。公僧是很久远前就有了，印度的阿育王很信佛，曾经供养千僧斋，释迦佛变成一个童子来应供。天童寺有千僧斋，弥勒菩萨就来应供。所以现在许多五官堂都供养弥勒佛，是有这个因缘。五台山组织千僧斋，文殊菩萨就来应供。为什么要来应供？是给众生培养福报吗？众生需要福报，要供养菩萨，菩萨就来吃，方便度众生吗？这也是佛菩萨的悲心。我们供养僧宝，僧宝是人天师表，吃的是释迦佛的福报。我们供养僧团，也是僧团给我们福报。我们来分他们修行的功德。这个世界最宝贵的是什么？是出离六道，究竟涅槃的资粮。这个只有三宝有。我们供养他们，是分他们的资粮。
http://blog.cn.com/s/blog-c34c34c00102.html。